睡眠呼吸中止哦，就我觉得感觉好像可能就是影响到你的那个睡眠的品质，那好像没有这么危险，但其实并不是如此哦，因为空气没有办法进入到肺部的时候，可能会造成你的身体血氧浓度下降，你脑部缺氧，很可能你会比较容易惊醒。好，另外一方面有人说还有致命的风险。对，那当然就是说，如果它真的是因为一个阻塞或者是怎么样，它那个停止的一个状况太严重了，那这样有可能会让它会产生致命的危险，窒息嘛，窒息太久，那当然除了脑部的关系，它还有其他的状况。那当然有一些病人他是中枢型的，那中枢型就是说他是脑部它让它就是那个呼吸的部分是被压制住，但是我们的那个脑干是很聪明的，它发现如果你停止太久，我们身体里面的那个血氧浓度下降，我们的二氧化碳会上升，二氧化碳的那个浓度上升太过了之后，那就会产生就自发性的一个呼吸，它本来人体就会有这样子的一个代偿，就是说取代正常的功能，但是这个过程太久了，它不多不少会影响到各个器官的一些问题。那在心脏科的那个观点来说，因为我们的所谓前后负荷，因为当我们在一个终止的一个状态的时候，我们那个胸腔里面的压力，它会突然会升高很多。那所谓的那个胸内压，这个胸内压升高很多的时候，它会增加我们所谓心脏的前后负荷。前负荷是什么？就是说我们那个血液回流的量会变多了。那出去的压力也会变多。那回流多，出去压力多。很多人就会变成有高血压，那高血压就是在那个门诊的时候，有些族群他都找不出原因，因为家里人也没有什么高血压的然后突然就会说，怎么会那个血压突然升高很多？比如说160、170，那我们都没有找到什么原因呢？我除了开药给他吃之后，我们会看一下他身形，或者说他的一个睡眠那个状态，会不会有一些不好的状况？如果有的话，怀疑这个睡眠呼吸中止，那我们就会建议病人去看一下胸腔科，看看有没有这样的状况的，就是这个原因会产生这样。如果有的话，那我们会试着会解决这个呼吸，这个睡眠呼吸中止。如果一旦解决的话，他可能血压也会跟着下降，就不会一辈子就吃那么多药这样。那除了刚刚医生你所提到的可能会有高血压的风险，是不是也会造成一些心血管疾病，包含它可能会心肌梗塞，可能会中风，然后导致猝死？对，因为其实睡眠呼吸中止，它本身除了增加血压之外，其实在胰岛素抗性上面也会有一些影响，所以你的那个糖尿病、高血压的那个风险会提高。那另外的话，就是因为这些慢性病，它不多不少都会增加你的心肌梗塞，还有那个中风的风险。另外的话，现在也有一些研究发现，因为它胸内压升高嘛，所以整个心脏的压力会上升，很容易会影响到我们心房，心律不整，尤其是心房颤动也是会有出来。另外的话，就是在我们长期缺氧的一个状态，血压升高的一个状态底下，其实我们身体不多不少会出现所谓的氧化压力。那氧化压力的话，它就会比较容易会产生我们所谓的胆固醇代谢的一个混乱。这个胆固醇代谢混乱之后，就会产生所谓的斑块。这些斑块在我们身体堆积之后，不管是肾脏啊、脑部啊，还有那个冠状动脉的血管，都会变成比较容易阻塞。那这个时候跟主持人讲的就是心肌梗塞。中风啊，这些风险就随之会升高。没有想到会这么严重因为本来以为说，睡眠呼吸中止可能只是你自己睡不好，还有旁边的人会觉得你很吵，但其实是有生命危险的。对，它就会产生一些并发症，有时候我们都不自觉，就想说打呼就好了，也没怎样，也不会死掉啊。但其实它不管是急性或是慢性，其实都对身体有一定程度的伤害。好，医生其实刚刚有帮我们提到一点点就是睡眠呼吸中止，它有分成3种不同的类型，有阻塞型，还有中枢型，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混合型。有没有哪一种类型它是比较有致命危机的？其实要看每一种类型的一个病因比如说以中枢型为主，中枢型就是我们的脑干受到伤害。那最常见的是什么？就是说，比如说他有中风，或者说一个出血，直接压迫到
这个脑干，或者说脑干的那个血流上不去了，当然就会影响到那个呼吸的混乱。那有些人呢，是因为比如说长期使用一些吗啡类的止痛药，可能他有疼痛的问题，或者说他是有一些安眠药的使用，这样子，它都压制我们的那个呼吸的中枢，或者说我其他的那个呼吸的肌肉。那这个时候呢，也是算是一种中枢型的一个部分。那当然有一些其他的，比如说他因为那什么急救啊，然后会用到呼吸器，那暂时来说他是用呼吸器去做一个支持的时候，那身体当然就会想说，你现在有其他的外力帮忙，那我就没有再用这样子。但一旦这个外力拿掉了，他可能暂时性会有一个不适应的状况这样。那当然，如果他是什么出血，当然很严重，这个而且这个是没办法用其他的什么手术啊去解决，你一定要解决他原本的问题。那比如说出血状况你有解决，不然他的压力还在的话，他当然就没办法处理这样。那第二个讲到的就是阻塞型的，那阻塞型比较好理解，比如说鼻子有些人是息肉很大颗，或者说有那个鼻中隔弯曲，大概这个都会影响到那个气流的进出。那嘴巴的部分，比如说有些人是以那个扁桃腺它扩大了发炎了或也会塞住，或者说他大舌头啊，或者说他的舌头是比较厚的、比较粗的，然后他有时候他的那个力量不够的时候就往后倒，那这个有可能是塞住。那另外的话就是我们的脖子，如果是偏短偏粗的那个族群的话，也是比较容易会有这个阻塞的状况。那根据不同的那个疾病，那我们会帮他去做不同的一个处理，这样子。那这种混合型的话，当然就有可能是好几种疾病一起混在一起的话，而产生的一个状况。好，医生刚刚有帮我们讲到，其实从一些外观上头的特征你可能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些好发族群，包含它可能颈围过粗啊，还有下颚或脸颊后缩。好，另外就是你的舌头比较肥厚一点点，也是高风险族群。那我想要再问一下医生就是说好发的族群到底是男性比较多还是女性比较多？在年龄分布上是不是也有一些玄机？其实大部分的病人来说，以就是30岁到50岁这个族群是比较多的了那男生的话是比女生来的多。对。那女性是不是在停经之后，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的人也会比较多？对，就是在停经之后，我们发现就是说它有一个慢慢追上男生的一个趋势。对。好，那其实睡眠呼吸中止是不是很难自我察觉？其实因为大部分的病人是在睡梦当中，那而且他停了之后，他身体里面当二氧化碳浓度上升，他自己会呼吸回来，就是那个呼吸是会持续的，所以大部分都是以就是枕边人，就是跟他一起睡觉的人去发现的，就说怎么会打呼那么吵，突然就停住，或者说突然不呼吸了这个状态。当然有一些族群是自我发现，比如说他突然会因为有一些族群是他缺氧的关系，所以他会做噩梦，然后突然惊醒。那这个时候他发现全身就是大汗淋漓，这个时候他就会发现说他是不是有怀疑有一个睡眠中止的一个状况。我们来帮大家来科普一下喽。好，水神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会还原变成了水哦。这个换句话说是完全不残留，也没有任何的污染。一天你就算使用上千次，也完全都不会刺激皮肤。小朋友、baby、儿童、孕妇完全都可以用。欢迎大家上快点购。